一年又过去了，留不住的是岁月，忘不了的是朋友，卸不尽的是关照，丢不掉的是情谊。我珍惜每一位和我一起走过的朋友，我感恩以往岁月里曾经给予支持和帮助过我的至亲、至爱、挚友。我祈祷我曾经认识的人和认识我的人都平安健康。回首这一年，坎坷也好，顺利也罢，都将画上圆满句号。祝你，祝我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